咱今儿个要唠唠的这事儿，那可真是让人惊掉下巴。你可别以为那探着破旧的房子里住的都是一些小可怜，那可大错特错。咱今儿个就来讲讲巴西圣保罗南部的那个吓人屋，保准让你吓得直哆嗦，又忍不住想听下去。话说在1987年的时候呢，巴西圣保罗南部有一对小夫妻，叫哈里和马蒂弗里登巴尔，这两人的日子过得那叫一个美，跟童话似的。哈里呢是个律师，那钱赚的是花花的，他一个人挣的就够全家过上小康生活。更妙的是，人家正盼着家里第一个小宝贝呢。1987年5月6号，他们的小公主莉安娜出生了，这可把全家给乐坏了，尤其是哈里，那把女儿当宝贝疙瘩似的。四年后呢，又添了个小儿子，这一家四口那叫一个其乐融融，这让人羡慕的不行不行的。时光那是嗖的一下就过去了，转眼间莉安娜就长成了个叛逆的小丫头，她喜欢重金属音乐啊，整天穿得黑不溜秋的，把她爸妈看得直摇头。不过呢，别看她打扮得挺前卫，学习那可是杠杠的，啥都是拔尖的。2003年16岁的莉安娜进了一所新的私立高中，这可把她给吓够呛，生怕自己融不进新环境。但是呢，天无绝人之路，她很快就遇到了另一个新来的学生，叫费利佩卡菲。这费里佩那可是个励志的主，他家境不咋地，但是人家学习好，靠着优异的成绩拿了奖学金，这才进了这高档学校。莉安娜和费里佩一个是富家千金，一个是寒门学子，简直就是现实版的灰姑娘童话。这俩人那是一见钟情，很快就掉进了爱情的漩涡里了。莉安娜一开始还挺怂，不敢把恋情告诉爸妈，但是呢，纸哪能包得住火呀。有一天他爸哈里去学校接他，看到女儿跟一个帅小伙在一起，二话不说就问，这是你男朋友不？莉安娜当场就尴尬的想找个地缝钻进去。几天后呢，莉安娜终于鼓起勇气跟爸妈坦白了恋情，结果爸妈的反应可不咋热烈，他们觉得这俩孩子年龄差有点大，虽说只差三岁，但是在青春期这年纪，这差距可不小啊。不过呢，莉安娜的爸妈最后还是选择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毕竟妈，谁没年轻过呢？他们可不想因为阻止女儿谈恋爱，就把人家小姑娘给逼得死去活来的。时间一长呢，费利佩这小伙子表现的那叫一个好啊，莉安娜的爸妈也渐渐接受了这个准女婿，这对小情侣那是如胶似漆，恨不得每分每秒都黏在一起。2003年10月31号，也就是万圣节那天，莉安娜和费利佩突发奇想，想来个二人世界的露营之旅，但是他们心里也清楚，要是跟爸妈说实话，那肯定是不信的。你想想啊，一个16岁的小姑娘从来没独自出过远门，现在要跟认识还不到两个月的男朋友单独去露营，这要是我是莉安娜的爸妈，我也得说不行了，更别提巴西有些地方还挺危险的呢。但是年轻人嘛，总觉得自己牛得不行，莉安娜觉得爸妈太保护她了，于是他就决定撒个小谎。他跟大妈说自己是和一群朋友去伊拉贝拉旅游，这个伊拉贝拉是个离圣保罗大概50公里的旅游胜地，挺安全的。莉安娜这一招可真高啊，她既没提费利佩，也没说要去露营。她爸哈里和妈妈马蒂一听觉得没啥问题，就痛快地同意了。莉安娜呢，高兴得差点蹦起来，哈里还好心地问要不要送女儿去，结果莉安娜说不用，费利佩会来接他。哈里听了还挺感动，心想这女婿还挺贴心的。你可能会觉得这爸妈也太好骗了吧，但是你要知道，莉安娜从来没跟爸妈撒过谎，她一直是个乖乖女，爸妈哪有理由怀疑她呢。费利佩那边也没闲着，他也对家里人撒了谎，他说是和一群朋友去露营，可没提只有他和女朋友两个人。这小伙子估计是不敢承认要和莉安娜单独出去吧，生怕两家人一联系谎言就穿帮了。就这样，两个人都成功骗过的爸妈，他们在圣保罗现代艺术博物馆碰头，结果发现已经没有公共交通工具可以到目的地了。没办法，他们只好在博物馆附近的长椅上过夜，等着第二天早上5点的第一班公交车。11月1号早上，他们终于坐上了去恩布瓜苏的公交车，这地方离圣保罗大概1小时车程。到了那儿，他们又换了辆车前往圣利塔，他们打算在那儿搭帐篷。这个地方是个挺有名的露营区，但也不是特别安全。费利佩倒是对这儿挺熟悉，
他从14岁开始就经常来这儿，从来没出过事。莉安娜呢，对这一无所知，但是她可兴奋了，迫不及待地想探索这个新地方。他们一路上可吸引了不少目光。莉安娜穿着一身黑不溜秋的重金属风格，在这种偏僻的地方可不常见。菲利佩背着个大包，颜色鲜艳得很，里面装满了露营装备。这一幕正好被两个人看到了，一个是16岁的尚皮尼亚，另一个是20岁的保罗，人们都叫他佩尔南布乌。这两位仁兄看了莉安娜眼睛都直了，他们当场就起了坏心思，打算晚上袭击这对小情侣。莉安娜和菲利佩可没注意到有人在盯着他们，他们一路走啊走，最后来到了一个废弃的农场，这地方是当地露营者的最爱，要是他们知道这农场被遗弃的原因，估计就不会这么喜欢了。几年前，这农场的主人遭遇了入室抢劫，劫匪开枪把他打成了重伤，虽然命保住了，但是这个创伤让他再也不敢回到农场了。从那以后，这地方就成了露营者的天堂。莉安娜和菲利佩刚安顿下来，莉安娜就接到了他爸的电话。哈迪想确认女儿一切安好，旅程顺利，但是电话里太安静了，一点背景音都没有。按理说，要是真和一群朋友在一起，不应该会这么安静啊。哈里追问他闺女莉安娜是不是一切都按计划进行，这莉安娜那是信誓旦旦地说，一切都好得很呢，玩得可开心呢。至于为啥这么安静，她说朋友们都在睡觉呢。哈里听了也就没再下文。挂了电话，莉安娜就帮着菲利佩把帐篷给搭好了，这下他们的浪漫冒险可算是开始了。第二天早上，哈里又给闺女打电话，这次莉安娜没接，他又打了好几次，全转到语音信箱去了。这下哈里可有点慌了神，不过他安慰自己，可能手机没电了，或者信号不好呗，反正晚上他要去车站接闺女，到时候就知道咋回事了。这等待的时间过得那叫一个慢哟。好不容易到了去接闺女的时间，哈里开着车到了车站，他看着一辆辆车开过，看着人来人往，就是不见莉安娜的影儿。不光莉安娜不在，他的一些朋友一个都没出现。这下哈利可急坏了，莉安娜去哪了？他那些朋友又在哪？他们还在一起不？这些问题在他脑子里转得跟陀螺似的。哈利赶紧给莉安娜的一个好朋友打电话，他直截了当地问莉安娜在哪。电话那头那姑娘支支吾吾的，可把哈利给惹火了。他命令那姑娘赶紧把事儿全说出来。那姑娘被吓得够呛，最后把事情给说了。原来莉安娜根本就没和朋友们去海边，而是跟男朋友菲利佩去露营了。哈利感觉天都要塌了，他那宝贝闺女居然对自己撒谎。不过现在可不是生气的时候，闺女不接电话，这可不是啥好兆头，他担心闺女遇到啥不测了。哈利二话不说就冲回家，想找到菲利佩家的地址，在闺女通讯录里找到了，立马就开车去了菲利佩家。菲利佩他妈妈给开的门，哈利问他知不知道儿子在哪儿，跟谁在一起。菲利佩妈妈说儿子跟朋友们去露营了，至少他是这么说的，他也不知道更多情况。这下可好，俩家长才发现他们的孩子都对他们撒了谎。菲利佩妈妈说儿子告诉他去恩布瓜苏露营了，可既然俩孩子都撒谎，谁知道他们到底去哪儿了呢？哈利想都没想就朝着恩布瓜苏开去，他心想说不定这小情侣是决定多玩几天，或者迷路了，又或者是错过了最后一班车。他满怀希望地到了那儿，可很快就失望了，一点踪迹都没有。他们可能是去露营了，可地点说不定也是骗人的。哈里这下没招了，只能回圣保罗报警。他立刻就这么干了，然后回家把这让人担心的消息告诉家人。就在这时候，蒂安娜那12岁的弟弟说，姐姐告诉他这次和菲利佩的旅行，说会让他知道行程，可他没有打电话回来。现在这事可更严重了。莉安娜不接她爸电话还能理解，毕竟撒了谎，可她连弟弟都不联系，这可太反常了。第二天一大早，哈里又出发去了恩布瓜苏，他在汽车站问了的司机，司机说两天前确实看见过菲利佩和莉安娜，还告诉了他们下车的具体地点。哈里开始在周围找，想找到他们的露营地，王天不负有心人，还真找到了莉安娜和菲利佩的帐篷。可这发现只会让他更担心，因为帐篷都被完全撕破了。不光如此，在帐篷里还找到了莉安娜的手机，这到底咋回事呢？是动物袭击了这小情侣，还是他们遇到坏人了？
不管咋的，看着他们像是仓皇逃跑了，哈利都不敢细想可能发生的事儿，赶紧打电话给警察报告。这发现警察的速度比闪电还快，立马派人来到现场开始搜索。这帮警察可不是吃素的，搜索起来那叫一个仔细，连蚂蚁窝都不放过。结果呢，又有新发现了，他们找到了莉安娜的钱包、菲利佩的手机，还有这小情侣的衣服。这下可好，警察们的脸色比锅底还黑，被遗弃的手机、钱包和衣服，这味道闻起来可不太对劲，简直就是绑架案的标志啊。一开始还对这青春期小情侣私奔露营时间持怀疑态度的调查人员，现在可是打起了12分精神，他们开足马力，使出浑身解数，是要找到这俩年轻人。媒体一听说有这么劲爆的新闻，立马就像闻到腥味的猫一样扑了上来。圣保罗乡村神秘失踪的年轻情侣这个标题瞬间霸占了全国各大媒体的头条，成千上万的寻人启事像雪花一样在整个地区飘散开来。这下可好，全巴西的人都知道这事儿了，这小情侣的故事传播的比一个火还快，简直就是一场全民寻人大行动。第二天的11月4日星期二，一个在恩布瓜苏地区工作的男人主动联系了莉安娜他爸。这位仁兄叫阿纳尔多，自称对这地区了如指掌，说是想加入搜索队伍提供帮助。阿纳尔多可不是一般人，他在这长大，对这片土地的每一寸都门儿清。他听说的这对年轻情侣令人担忧的失踪事件，心里头难受得很，就想着要出一份力。阿里一听有人愿意帮忙，那还不赶紧抓住这根救命稻草。他二话不说就同意阿纳尔多加入搜索。阿纳尔多这人不光对地形熟悉，还知道该和谁打交道。在一次闲聊中，他发现有个叫安东尼奥·卡埃塔诺的家伙说话闪烁其词，让人觉得不太对劲。阿纳尔多二话不说直接去找警察，把自己对这个人的所有怀疑都道了出来。他觉得安东尼奥多多少少和这起事件有关系。2003年11月10日，安东尼奥被警察叫去问话。这个家伙一进审讯室就感觉到了巨大的压力，连调查人员都开始对他起疑心了。最后这个可疑的安东尼奥终于开口了，从他嘴里说出的话简直比恐怖片还吓人。原来在莉安娜和菲利佩从圣尼塔的公交车上下来的那天早上，他们遇到了两个年轻人，一个叫尚皮尼亚，真名是罗伯托卡多佐，另一个叫佩尔南布乌，实际上是保罗希尔瓦马克斯。保罗这家伙一看到莉安娜就走不动道了，他觉得这姑娘可真俊，一下子就猜到这小情侣是来露营的。因为尚皮尼亚和保罗知道莉安娜和菲利佩会在那个废弃的农场过夜，所以他们就耐心地等到了天黑。在周六到周日的晚上，这两个家伙拉着一把大砍刀就去找这小情侣了。找到他们可真不费劲，因为尚皮尼亚和保罗对人们会在哪里搭帐篷门儿清。他们找到了菲利佩和莉安娜的帐篷，打算来个突然袭击。他们打开帐篷，大喊着挥舞着大砍刀，打着正在睡觉的小情侣吓得魂飞魄散。看到大砍刀，菲利佩和莉安娜完全傻了眼。但是大砍刀还不是最可怕的，其中一个劫匪还拿着一把枪呢。这小情侣别无选择，只能乖乖听着两个年轻人的话。他们没有任何东西可以自卫，而面对他们的是两个看起来凶神恶煞的劫匪。莉安娜和菲利佩从帐篷里出来，其中一个劫匪快速地看了一眼帐篷里面，找到了一瓶酒，二话不说就据为己有了。两个劫匪坐在这小情侣对面，打开酒瓶就开始喝，然后命令菲利佩和莉安娜把所有的钱都交出来。但是你猜怎么着，这两个年轻人身上可真是一毛不拔了，要是他们真有钱也不会来这个圣保罗偏僻的角落露营了。他们身上啥都没有，也不需要钱珠宝，别开玩笑了，他们可是来露营的，又不是来参加奥斯卡颁奖典礼。两个劫匪气坏了，他们用东西蒙住了受害者的头，带着他们沿着一条小路走进森林。他们走了足足1公里多，目的地是安东尼奥的家，就是那个现在坐在调查人员面前讲述事件经过的人。11月3日星期一，安东尼奥回到了家，但他不是一个人，他还带着另一个叫阿格纳尔多·皮雷斯的人。这个阿格纳尔多·皮雷斯可不是啥好鸟，他是个有暴力犯罪前科的酒鬼，简直就是个行者的麻烦制造机。当这两个人到达时，他们问为什么这里有这么多人，这个女孩是谁。于是尚皮尼亚和保罗详细地讲述了一切，他们是如何抢劫这小情侣，然后把他们绑架起来。
最后还把菲利佩杀了。他们把莉安娜当作礼物送给安东尼奥和阿格纳尔多。任何有点人心的人在这种情况下都会先救这个少女，然后再去告发这两个恶魔。可在这个案例中并非如此。阿格纳尔多和安东尼奥接受了这两个男孩送的礼物。安东尼奥解释说他没有对这个少女进行侵犯，不像其他三个人那样，但是谁会相信他呢？安东尼奥说没有参与侵犯，但他也不是没有过错。在白天，当莉安娜遭受着地狱般的折磨时，他只是在煮咖啡和为大家做饭，这简直就是同谋。后来，另一个人也加入了他们，他也叫安东尼奥，但他是安东尼奥·马蒂亚斯。第二个安东尼奥是来拜访第一个安东尼奥，也就是安东尼奥·卡埃塔诺。据卡埃塔诺说，安东尼奥·马蒂亚斯一到就和尚皮尼亚交谈了。这个16岁的男孩也向其他人提出了同样的提议。安东尼奥·马蒂亚斯也去了莉安娜所在的房间，侵犯了她。如果把前两个劫匪排除在外，那就有三个人，而这三个人没有一个人为这个少女伸出援手。她的哭喊声在她所经历的可怕时刻中停止了。11月4日，尚皮尼亚给莉安娜一件戴兜帽的大毛衣。这个男孩在新闻上看到了莉安娜的脸，他知道莉安娜正在被大力寻找，为了最大限度地掩盖她的脸，所以给了她这件衣服。莉安娜被带到尚皮尼亚的另一个朋友家，莉安娜被介绍为这个人的女朋友。显然这个人不怎么看电视，因为他没有认出这个少女，或者他认出了，但不想卷入可能给他带来麻烦的事情。莉安娜完全处于震惊之中，他不说话，不试图逃跑，甚至不试图提醒收留他的人。他被囚禁了好几天，也有可能是在经历了从周六晚上到现在的一切之后，他认为在巴西的这个角落已经没有一个好人了，于是他只是垂着手臂等待着看会发生什么。过了一会儿，尚皮亚说他突然很想去钓鱼，于是他准备了他的装备和他需要的所有东西，然后告诉莉安娜他要和自己一起去。几个小时里，莉安娜坐在尚皮尼亚旁边，而这个男孩正安静地钓鱼，钓鱼持续了好几个小时。显然莉安娜别无选择，只能陪着尚皮尼亚，他仍然拿着他的大砍刀。这个少女是人质。不久后他们离开了。此时莉安娜的男朋友费利佩卡菲已经被杀害，而这个少女在经历了几天几夜的真正的苦难，遭受了反复的性侵犯，被当作礼物。2003年11月5日早上5点，尚皮尼亚又和莉安娜一起出发了。这个可怜的姑娘必须跟着她，不知道目的地，但她已经不在乎了，她只是在等待这个噩梦般的结局。可结局很快就会到来，因为这个男孩告诉她将被释放，他说正带她回到汽车站，这样她就可以回家了。莉安娜对这个消息没有反应，她知道自己面对的是一个心理变态，她撒谎比呼吸还频繁，所以他只是听从这个人的指示。莉安娜走在尚皮尼亚前面，他们来到一条小溪边上。这时候，那个小恶魔突然叫了莉安娜的名字，让她转过身来。你以为他是要跟人家姑娘表白吗？门儿都没有！这家伙左手一挥，手里的大砍刀直接朝莉安娜的脖子砍去。要不是莉安娜反应快，这一刀就足够送她见阎王了。莉安娜拼命地跑，那个小变态在后面穷追不舍。这次他可没打算手下留情。他追上莉安娜后，对着这可怜姑娘的背部和胸部狠狠地连捅了15刀。你以为这就完了？还没，这个疯子还不满足，即使莉安娜已经断气了，他还在继续砍她的头。最后，这个变态用小溪的水把凶器洗干净，然后若无其事地回家了，好像刚才只是出去散了个步似的。第二天，11月6日星期四，尚皮尼亚跟美式人一样起床了。他哥哥告诉他警察在找他，让他去警察局。猜猜怎么着，这小子还真去了。更离谱的是，警察居然把他给放了。你没听错，警察真的把他放了。这时候莉安娜的尸体还没被发现，也没有什么直接证据，所以警察只是例行询问了一下就把他给放了。但是这个决定带来了严重的后果，这个小滑头一出来就溜到另一个城市的帐篷里躲了起来。你说这不是此地无银三百两吗？警察要是真的没有怀疑他，他跑什么跑？这一跑不是更显得可疑了吗？不过呢，好在他们的同伙安东尼奥实在是不够意思，没过几天就把整个事情都交代了。11月10日，所有的凶手和从犯都被抓了起来，包括那个房主安东尼奥卡塔诺，主犯之一保罗希尔瓦马克斯，
从犯安东尼奥马蒂亚斯和阿格纳尔多皮雷斯，当然还有我们的主角尚皮尼亚。在第二次审讯的时候，尚皮尼亚被轻易找到了，这家伙一点回忆都没有，把所有一切都承认了。有警察问他为什么要杀害莉安娜，这小子居然冷冷地回答说他就是想这么做。尚皮尼亚从小就不是个善茬，这家伙在学校里就喜欢打架斗殴，学习成绩烂得跟狗屎一样，最后干脆连初中都没读完就辍学了，转头跑去当了个泥瓦匠的小工。这小子还涉嫌谋杀了一个流浪汉，虽然这事没有定论，但是看他后来的所作所为，我敢打赌这小子绝对没少沾血。至于为什么尚皮尼亚会直接去安东尼奥卡埃塔诺的家，原因再简单不过了，这两个人都是泥瓦匠，所以认识。另一个主犯保罗席尔瓦马克斯的背景跟尚皮尼亚差不多，也是个有暴力倾向的主。这家伙杀害菲利佩卡菲时连眼睛都没眨一下，说真的，这帮人里没越是好东西。幸好房主安东尼奥很快就崩溃了，把所有事情都交代了，要不然警察想抓住这帮畜生可就难了。在所有凶手被抓的那天，尚皮尼亚这个小变态还带着警察找到了莉安娜和菲利佩的尸体。接下来的司法程序可就有意思了，尚皮尼亚因为是未成年人，所以没有被当成成年人审判，他被直接送进了少管所，一直到21岁。你以为他21岁就能出来了？门都没有。等他21岁的时候，司法部门可没忘了这个小魔鬼，他们给尚皮尼亚做了一堆心理测试，结果发现这家伙简直就是个定时炸弹，随时可能对社会造成危险。虽然从法律上来说他已经不能再被追究责任了，但是因为他被诊断出有精神疾病，司法部门就给他安排了一个类似监护人的角色。换句话说，尚皮尼亚连自己的事都做不了主了，得有人帮他管理一切。而且因为被诊断出有精神疾病，他一出少管所就被直接送进了精神病院，除非哪天医生觉得他不再是个定时炸弹了，否则他就别想出来了。其他几个凶手的下场也不怎么样，安东尼奥卡埃塔洛、阿格纳尔多皮雷斯、安东尼奥马蒂亚斯和保罗席尔瓦马克斯都被判了谋杀、绑架、野蛮行为和强奸未成年人的罪。安东尼奥马蒂亚斯被判了124年，阿格纳尔多皮雷斯被判了47年。这两个判决为什么差这么多？是因为第一个家伙承认他还打了莉安娜，所以多加了个伤害罪。安东尼奥卡埃塔诺只被判了6年，看来出卖自己的同伙还是有好处的，至少能少蹲几年大牢。等说白了，他跟其他人渣也没什么两样。保罗席尔瓦马克斯就是那个第一个盯上莉安娜的家伙，被判了110年，这下可有了他蹲了。从那以后，安东尼奥卡埃塔诺已经服完刑出来了。我知道你们最关心的是尚皮尼亚这个小变态的下场，好吧，我可以告诉你们，大西的医生们显然觉得这家伙还是个定时炸弹，所以他到现在都还没被放出来。这个情况可把尚皮尼亚给憋坏了。2007年5月2日，这个小变态居然想从精神病院逃跑，而且还真的成功了。不过他逃跑没几个小时就被抓回来了。你猜是谁告发了他？他自己的家人。看来连他自己的亲人都觉得这个小魔鬼还是关在里面比较好。现在尚皮尼亚的处境成了一个法律难题，没人知道该怎么处置他。为了不让他出来祸害社会，政府专门为他建了一个小房间，打算把他关一辈子。有人偷拍了尚皮尼亚的牢房照片，结果可把民众给气坏了。你猜怎么着？这家伙的房间里居然还有电视，这哪是坐牢啊，简直是度假。而且光是养着这么一个杀人魔就花了政府不少钱。有个州长看民众都快造反了，赶紧出来灭火。他说把这个杀人魔关在这里总比让他在外面到处杀人要好。你还别说，这话还真有点道理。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你对于这个案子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下面评论区留言，分享你的看法。别忘了订阅鼠哥的频道，点赞并分享本视频。记得照顾好自己，远离那些可能让你陷入麻烦的人和事。爱你们，我们下期再见，拜拜。